我去，这还是我心目中那位女神吗？腿上怎么有这么多的腿毛呀？我还是赶紧帮你擦掉吧。我说你什么意思？花上有这么多蜜蜂，存心让我难看是吧？哎呀哎呀，女神别生气，我马上呀就帮你把这些蜜蜂给擦掉。哎呀哎呀，这些蜜蜂怎么阴魂不散呀？我和女神约会也跟着我们，哼，把你们通通给擦掉。哎呀，糟了，有陨石！别怕别怕，女神，我保护你，我把它给擦掉。我去，女神，你这搞什么鬼呀？你的水都快浇到我身上了，还好我可以把它给擦掉。哎呀，不好，女神的衣服脏了，她不开心。没事没事，我来帮你擦干净。哎呀，又糟了，一不小心考了个100分，女神就考了90分，她又不高兴了。都怪我太聪明，我还是擦掉一个零。女神，你看我才考了10分。天哪，额头上长了个大包，女神都嫌弃我了。快看，她拿出我以前的照片，说：“你看你以前多帅呀。”没事没事，我马上呀就能恢复以前的样子了。我也太倒霉了吧，本来想在女神面前耍个帅，结果我的披风让钉子给钉住了。哼，都怪你坏我的好事儿。天哪，好不容易邀请女神来家里做客，结果天花板竟然还漏水了，简直是丢脸丢大了，赶紧把它给擦掉。我去，这什么呀？女神你别怕，我保护你，把你们通通给擦掉擦掉。走开走开走开。出来约会，这天怎么还下雨了呀？哎呀，我的天哪，我也没带伞呀。还是赶紧把乌云给擦掉吧。啊，我的腿我的腿。我还没追到女神呢，我可不能骨折呀。本来想在女神面前展示一下我的才华，结果让我给搞砸了。哎呀，这回丢人丢大了。想开车带女神出去兜风，结果我的车变成了这样，我怎么这么倒霉呀。